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万达这个写字楼，它这个有2个内机要把它拆掉，有一台还跳闸嘞。马上我们出发来上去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这机器2个直接挂那儿，这个跳闸。这空调就厉害了，睡着了，他喜欢竖着睡。你别碰它，你碰它掉了的。这个还好，比较安全，在室内。先开开，马上收制冷剂。这台也是这样掉下来的。这个里边空间太狭窄了，我刚才钻进去，腰也伸不直。视频上看还挺大，贵，热死我了。它不视频的。嗯。他们说掉了，没有用了。这个是铝塑管，没屌用。你种好是。内机已经拆下来，马上把它约起来，卷起来。有一台管子太长，里边空间太狭窄，断掉了。那个向导领非常的窄。它这个空调是买的2手的，就两掌的距离，我进去只能侧着拆。外面还有一个像长了个瘤子一样，他把那个启动器直接挂在外面的，因为没办法，我看了一下，它也是没办法，上面空间有限，它外盖打不开，所以这台空调漏电，一开就漏吗？你插就跳着呢。一插就跳了。你开才跳，开来。这上老鼠窝。还有老鼠窝呢。我看。哦，这还有个老鼠窝。你干的老鼠干的，我都干的。监子钳。胡师傅正在检查线路，看哪边漏电。看这个多窄，胡师傅进都进不去，这地方太狭窄。这2个漏电。胡师傅现在查到这2个漏电。胡师傅现在检查到那个哪边漏电了，是外机的电磁阀漏电。马上我们准备把电磁阀的线下掉它，然后开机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启动。我们现在电源柜机打不开，所以只能把阀门关起来，把它那个管子里的氟利昂放掉，没办法。3台内机都已经全部拆下来了，虽然看起来很好拆，但是拆的挺费劲的，空间太狭窄，没办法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，有问题的话留下评论，有时间都回复大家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